师弟来看看，今天过来盘这个聚宝坑啊，哇，这几天都是大分片啊，今天出来分又特别的大，来，先给他盘了，进行一下黄金万两，看看。哇，这里太滑了，走这个石头的时候特别小心，特别滑。来，这上面先可以找一下。 小石头型。哦，哎呀，看到货了！来这里，哇，躲在石头底下。哇，这是还是红的嘞！来，给大家打个招呼一下。先生伸出来了，那大家好。你说我这是红红的，跟其他石头蟹不一样，颜色不一样啊！来。 照第一次收获可以啊！来，赶紧再找找看。哇，这里，看到你了！哎，哦，花轮哎！来，这条花轮可以啊！哎，头不要伸进去了。来，出来！有。哇，这条花轮可以吧？举办，哦，这个花轮啊！哎呦，花轮这个。 吃这个花轮啊，可以美颜的。来，继续，这都可以啊。哇，来这个石头给它盘起来看一下。哇，这个挺大。哇，看到货了。来，一条19公啊。来，这条19。哎呦，你不要挣扎了，这19公个都可以啊。来。 哦，小螃蟹，把这个管给它拿起来。哦，小螃蟹特别多。哇，看到货了，这里。哦，看到好几条鱼在这里。哦，有。哦，黑钓，哇，马上就进入战斗模式了。这条黑钓可以啊，这条差不多有个5、6年左右。 我们这么大的黑钓在这里，我们卖的话一般都70、80块钱，这一条就可以往回去可以卖40块钱左右了。来，走吧。看在这里好像还有2条鱼，从哪里去了？哦，在这里，来。哇，这可是漂亮鱼啊！这个花纹漂亮不漂亮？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花纹，有没有像波浪线的？ 有没有写3条纹的？嘴巴长的。来，哎呦，那还有一条呢。跑哪里去了？哦，这，哎呦，哇，跑得特别快。哦，在这里。哦，哇，找找一下。来，这里还有一条啊。哎，哇，这条可以。哎呦。 这么猛！来，哇，它在叫，听见没有？来，继续。哦，这看到尾巴了。哦，这条，来，出来。哇，白龙哎，来，不要挣扎，来，来上去来，可以。哦，温柔点，这嘴巴一张的。 这个白龙摇到也不得了，这一条起码有个2斤多啊！这条可以啊！来，先这东西。哇，这么猛！来，你再找找。哇，这里看见了，这个石头前面。哎呀，哦，19公了！哎呦，这是19公大！哇，这里面还有一只啊！来。 哇，卡在石缝里面，哇，都搁浅在这里了，这2条可以吧？来，黄金蛋，看到没有？鱼子伸出来了，来，给我出来！哦，躲在这里吃沙子，来给你洗干净一下，来鼻子进去，这是可以啊，黄金蛋，
不错啊，漂亮啊！进去，想看还有没有？哦，这个红牛的，来，我看着你来，19公，哎呦，可以啊！哎呀，过来，看到货了！哦。来，哦哇，吸得这么紧，躲在这底下吃石头啊！哈哈，这个角落可以啊。来，有个2连左右，去吧。哎呀，来，出来了啊！哈哈，看你往哪里跑。来，给大家打个招呼一下。哎呀，可以啊！哦，这是母蟹，石头。母的石头蟹，哇，这个很肥啊！你看底下这屁股都一层一层的，哇，来给它摆的。哦，嘿嘿，来，19公。刚才好像还有一条什么东西在这里，跑哪去了？石头给它搬起来。哎呀，哦。来，哦呦，小白鲈，哎呀，哦，这条小白鲈，哎，哦，在这里，哇，特别滑，棒，哦，还有一条美人鱼呢，哈哈，又一条美人鱼，哦，来，哇，小白鲈鱼跑哪去了？来，看哪一条小白鲈，哦，在这里，哦，来上来，你上来就跑不了了，哦。这么猛！来！哇！要爬去哪里？找了一圈过来，没货了。走，看一下收获，我们就回去了。今天收获还可以呀、捡了一个黄金带，一个角螺，19公抓了差不多有6、7只，还有一条这个黑鲷，这个黑鲷可以够大的，然后2条白龙，1条花龙，感觉今天这些拿去卖的话，也可以卖个100多块钱吧。还有3只石头蟹，也不错啊。这大风天的出来赶海，有些收获就可以了。那本期视频就这样子，我是鱼人太太，喜欢我视频的多关注加点赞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